吴奇隆31日迎来自己的45岁生日，零点刚过，演员叶祖欣就晒出一组为吴奇隆庆生照，更调侃称今天是自己的真爱过生日，言语中更透露出对刘诗诗满满的嫉妒。叶祖欣零点晒出为吴奇隆庆生的照片，只见两人在心形紧箍咒下开心合影。叶祖欣还写道：“真爱过生日，送我个紧箍咒。”他说：“这样你再也跑不远了。”我问咒语是甚，他微微一笑：“嫂子真好，我生日快乐。”让不少人看后都笑翻，不少网友则纷纷拿叶祖欣的旧恋情打趣：“你还是抓紧时间去重新追娘娘吧。”粉丝也不忘为偶像吴奇隆送上自己的祝福：“武力四爷生日快乐。”虽然在众多派对照中未见刘诗诗身影，不过根据其微博动态，其或是因忙于新剧而未能现身。云速递整理报道。吴奇隆31日迎来自己的45岁生日，零点刚过，演员叶祖欣就晒出一组为吴奇隆庆生照，更调侃称今天是自己的真爱过生日，言语中更透露出对刘诗诗满满的嫉妒。叶祖欣零点晒出为吴奇隆庆生的照片，只见两人在心形紧箍咒下开心合影。叶祖欣还写道：“真爱过生日，送我个紧箍咒。”他说：“这样你再也跑不远了。”我问咒语是甚，他微微一笑：“嫂子真好，我生日快乐。”让不少人看后都笑翻，不少网友则纷纷拿叶祖欣的旧恋情打趣：“你还是抓紧时间去重新追娘娘吧。”粉丝也不忘为偶像吴奇隆送上自己的祝福：“武力四爷生日快乐。”虽然在众多派对照中未见刘诗诗身影，不过根据其微博动态，其或是因忙于新剧而未能现身。云速递整理报道。